月底要开电钱审议委员会，有风声讲即届民生用电要起6%，若工业用电未起价。另外，这水体产业电钱减半优待可能会取消。针对这个代志，三会理事长林碧峰是认为，这害业者搁较恶生存。电价工作会议已经伫顶个月底结束，所以去要伫个电价审议委员会决定国内10月电价。有消息传出，民生电价基本结构可能会起6%，工业电价未调整。它会涨就会涨，我们没办法控制啊。我们可以说不涨嘛。我是希望政府不要涨价，顾及到民生啊。现在物价天天涨，涨那么凶，对不对？未来电价再涨，那就更不得了。根据了解，国内产业面临对电关税大被成大等影响，产业拢呼吁政府10月卖起电价，加上目前产业电价每度4.27块，比卖电成本较悬。外界预期就算起价，恐惊幅度也有限。虽然工业电价未调整，不过水铁产业电费减半优惠煞可能取消。水利产业已经很难支撑了，如果取消的话，可能他们生存空间就有问题。但是我想这个是早晚会发生的事。在民生电价部分，去年民生电价平均每度2.77块，对照上新的卖电成本每度3.7989块，也就是卖一度电了1块，就算台电为11月开始，要针对150万户空户正式收季度费每个月100块，每年应加收11个电费，不过对负债比超过90%的台电恐惊帮助不大。台电还是会把相关的成本跟相关的一些情况跟审议委员报告啊，最后还是由审议委员讨论之后，他们去决定啊。目前台电了超过4200亿，加上政府半部预算做着三读，要如何兼顾产业发展，未影响民生不计，拢系等电价审议委员会讨论来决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